后，我们把它固定好。我们拿出这个彩带，好，我们固定好线，把它放到旁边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包装怎么弄，我们把包装这样打开捋一捋。然后我们这样，这样子，让它这样子，这个角放到这个地方，然后让它醒起来。我们把纸弄好以后，我们开始加上去啊。然后这样，我们拿到这个，我们这样把它固定好，然后再换，然后再把另外一张纸放上去。好，我们这样子把它包好，然后我们用这个把它绑固定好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在这里加上一个。然后这样子。